大家发现没有，现在的国产剧节奏真的变了。你以为的古装剧还是那种磨皮滤镜加恋爱脑，但在《逐玉》里，女主角田曦薇真的在杀猪，满手油腻，烟火气十足。你以为的年代剧还是那种苦大仇深，说教味浓，但在《我的山与海》里，谭松韵不是在哭天抢地，而是在深圳商海里杀伐果断。你以为的家庭剧还是那些鸡毛蒜皮婆媳大战，但在好好的时光里，一个重组家庭的5个孩子，名字连起来叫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，背后却藏着跨越30年的身世迷踪。今天咱们就一口气拆解这3部正在霸榜的热播剧，他们不卖惨，不悬浮，用最硬核的剧情告诉我们，在命运的齿轮面前，普通人到底能爆发出多大的能量。咱们先聊聊这部现在最火的古装大戏《逐玉》。这部剧在2026年3月6日上线，直接就成了剧王。大家看这个数据，云和市占率最高突破 31.4%， 这是什么概念？相当于每3个看剧的人里就有1个在看《逐玉》。在爱奇艺热度破9500，腾讯视频更是冲到了29000。为什么这么火？看看幕后班底就知道了。导演曾庆杰那是拍出《九重子》那种极致美学的鬼才，编剧邹越曾打造过爆款《星汉灿烂》，这个组合基本上就是视觉与逻辑的双重保险。故事改编自团子来袭的同名小说，女主角樊长玉，人送外号屠户女，她父母双亡，在动荡的乱世里靠着一把杀猪刀撑起生计，而男主角谢征本是背负血海深仇的落难侯爷，为了活命隐姓埋名，两人的相遇极具宿命感。在漫天飞雪中，一个是满身血污的落难贵重，一个是拎着菜刀的坚韧少女。谢征本以为这只是个平凡的农家女，却没想到这个屠户女成了她在乱世中唯一的命稻草和灵魂港湾。很多人觉得古代女主角就该是大家闺秀，但樊长玉这个角色打动我的是她的落地感，在乱世生存比爱情更奢侈。这里有个细节值得琢磨，就是杀猪刀与长剑的对比。樊长玉的杀猪刀代表的是最底层的生存意志，而谢征的剑代表的是权力的博弈，这种强烈的阶级反差，在曾庆杰导演的镜头下，再是那种俗套的霸总爱上我，而是一种2个孤独灵魂在寒夜里的互相取暖。如果说逐玉是浪漫的宿命，那么谭松韵主演的这部年代剧《我的山与海》就是一部现实版的女性觉醒录。这部剧改编自文学作家梁晓声的原著《我和我的命》，大家都知道梁晓声，她的作品总是能精准戳中中国家庭的痛点。导演百山和监制郭靖宇代表作《唐朝诡事录》系列等的组合，保证了这部剧厚重的质感。故事的主角方婉之是一个出生在西南山区神仙顶的70后女孩，因为原生家庭的突发变故，她被迫南下深圳。那时的深圳遍地是机会，也遍地是陷阱。方婉之从最底层的打工妹做起，没背景，没学历，有的只是持续学习的狠劲。她遇到了李娟和郝倩倩，3个性格迥异的女孩组成了创业铁三角。她们在商海里被骗过，被排挤过，甚至在情感上也遭遇过毁灭性的打击。方婉之硬是凭着一股要把命握在自己手里的执着，最终逆袭成了知名企业家，并回馈了家乡。我看这部剧最大的感触是，方婉之的成功不是靠开金手指，而是靠磨损。她的每一次进阶都是用汗水甚至是泪水换来的。这里融入了一个深刻的哲学命题，人的命到底是天定的还是自己挣的？梁晓声在原著里其实给出了答案。剧中创业铁三角的互相扶持，其实隐喻了改革开放初期那种生机勃勃的民间力量。方婉之的逆袭本质上是一个人通过不断学习打破阶级固化的过程，这对于现在的职场人来说依然是一剂清醒的良药。最后这部剧由梅婷、田雨这2位戏骨领衔，名字叫《好好的时光》。这是一部聚焦机械厂工人家庭的年代剧，庄先进是个朴实的机械工人，苏小曼是歌舞团的优雅演员。2个中年人重组家庭，本以为是平平淡淡过日子，结果家里那5个子女成了这部剧最大的爆点。这5个孩子很有意思，名字连起来就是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故事的时间跨度整整30年。大女儿庄好好原本是电车售票员，在那个年代这是铁饭碗，但她骨子里热爱唱歌，最终突破层层阻碍成了驻唱歌手。但在温情的家庭表象下暗流涌动，老三庄向上的身世之谜像一颗定时炸弹，随时可能炸碎这个重组家庭的平静。
而庄学习与青梅竹马王媛媛明明两情相悦，却因为父母的重组，在伦理和缘分面前错失彼此，甚至还有庄先进的徒弟刘成追求大女儿不成，最后阴差阳错的与苏小曼的亲生女儿走到了一起。这部剧最绝的地方在于，他把姓名寓意这种朴素的愿望变成了对时代变迁的注脚。大家注意看，庄好好从售票员到驻唱歌手的职业转变，其实代表了上世纪80、90年代体制内向市场化的转型。而那种因为父母结合导致儿女缘散的无奈，正是老一辈中国式家庭伦理的真实写照。这部剧告诉我们，家人不一定必须有血缘，真正的羁绊是在漫长岁月中那份愿意为对方遮风挡雨的耐心。当我们把这3部剧放在一起看时，你会发现他们都触及了几个影史经典的命题。竹玉里的屠户女颠覆了古偶的纤弱，我的山与海里的打工妹颠覆了都市剧的悬浮，好好的时光里的重组父母颠覆了家庭剧的狗血。这种真实才是真正的美学。方婉之想从大山里逃出来，庄好好想从售票台走出来，谢征想从仇恨里走出来，他们都在通过自己的努力去定义我是谁。竹玉钟风雪相遇的冷暖色调对比极具张力，我的山与海中深圳那极具工业感和现代感交织的街景，还原了一个时代的野心。而好好的时光里，老厂房的昏黄灯光则充满了怀旧的诗意。这3部剧虽然跨越了不同的年代，背景也各异，但他们其实都在讲同一件事。生活虽然有很多苦，但总有人在缝缝补补。正如竹玉里的樊长玉，在乱世中依然敢于握紧手中的刀；正如方婉之在商海中依然记得家乡那座神仙顶；正如庄家的孩子们在错综复杂的血缘里依然坚守着家人的称呼。3部正在热播中，你在追哪一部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